一直以来支持我们 MAXO 的歌迷朋友们，然后呃非常感慨，嗯，在这个舞台上发生了很多事情，但是嗯还是能够继续回到这个舞台上来表为大家表演，我觉得非常荣幸，非常开心。嗯。好，谢谢。因为因为风云榜呢，就是是一个非常奇妙的舞台。一般这个盛典发的特呢，今天在新闻中心啊，我们岳云宝特别设计了两个奖项。 是单独给你的啊，咱们稍微往前面站一点啊。来，我们第一个奖项在这分享一下，颁给张艺兴的是年度最受欢迎电影歌曲奖，在这里颁给张艺兴。对，这是这个蛮惊喜。然后你可以在这个方向稍微讲一下，也是这个方向一个全新的工作的斩获，都可以给大家分享一下。来，呃，其实张艺兴。 真的很爱音乐，很想把，我很想把我自己的歌给你们听。我做了好多歌，我。不要哭，加油！不要哭，张艺<心>加油。加油！加油！我一六年一定要出自己的个人专辑。我们等着。 加油！不要哭。我在，因为对不起，我不想。我在台上看到很多人因为音乐拿到很多奖项，其实我还是我想用我的音乐去拿到奖项，我很开心。会的。年<到><的>度最受欢迎电影歌曲奖，我从来没有忘记过，我是个歌手。 一定要带领华语乐坛进军全世界！加油！加油！真的，艺兴就是嗯，很很激动，因为能感觉到他非常在意音乐的部分。然后，其实今天不是一个惊喜，今天俩惊喜。我特别害怕第二个惊喜给的是艺兴，又激动更哭了。那还是认真分享一下。同样，因为胡兵给艺兴的第二个惊喜是年度最受欢迎的新人奖。 分享给张艺兴两个惊喜的奖项送给你。这个奖啊是这样的，我们在那个投票平台，粉丝投票就是谁的粉丝疯狂投的多，这个奖就给予谁。那粉丝真的太热烈了。来，拿着两个奖项，再给大家拍一些照片，好吧？ 这边这边这边。这边谢谢好，谢谢谢谢张艺兴，谢谢。